欢迎回到菲菲 says 飞言蜚语。今天菲菲要讲什么？话不多说，我们先一起来看一个影片啊！我操，怎么回事啊？这猪子怎么这样子抢啊？OK， 这抢猪肉了，大家看一下，这样抢猪肉了，我的天哪，猪都怎么疯了啊？这个大陆最近不知道内部的民生状况是怎么样，大家开始抢猪。那据说网络上是这样讲的，我不知道是不是真的，但是他们说菜价其实是比猪肉价还要，就比肉价还要贵，菜反而是更难拥有的。可是大家却开始抢猪、抢肉，也就是代表说，连他们不缺的东西，他们都已经开始恐慌了。这是一件很恐怖的事情。在中国的东北沈阳，已经有上百架的航班被取消，因为大雪，然后他们现在北京那边北京以北更东北那边整个就是冰天雪地，然后车子什么都被覆盖。最可怕的是现在大陆缺电，所以大陆在缺电的状态之下呢，你想想看，这些黑龙江东北那个到底有多冷，我都不敢想象。我身为一个在台湾长大的孩子，真的不知道那种冷叫做什么样的冷。我来美国加州也是对阳光温暖，所以我真的这辈子不知道那种冷叫做，我能够想象的话，应该叫做锥心刺骨的冷吧。因为我看到那个车子上面那个雪还是冰都几公尺高，就觉得好恐怖哦。可是，在这个同时，习爷爷并没有想要解决这个问题，他一直在喊着要打台湾，要打台湾。然后呢，在他们的墙内也已经出动了坦克车。问题是，他们出动坦克车，可能是想要让人民觉得说 ，OK， 我们要紧张，我们要开始进入筹备囤粮，因为我们要开始打仗。可是问题是，好像他吓到的是他自己当地的人，而不是我们身为台湾的人，因为跟我们没有任何的关系，所以我们完全不会有恐慌的感觉。反倒是我觉得墙内的人民比较辛苦，就是他们好像真的觉得就是要打仗，然后已经开始储备粮食，连猪都这样子啊！我就在想，你要怎么放那么大头的猪？可能在北方，就是因为现在冰天雪地，所以也不用冷气，这样，也不用冰箱，直接放外面，直接是不是就冰冻了这样子，所以随时都可以吃。想到都觉得有一点点恐怖，就是为什么大家会抢东西抢成这样子？上一次我看到美国大家在抢东西，是2020年的武汉肺炎开始的时候，大家在抢微型座，因为要擦屁股，就是不能用水洗吗？就是大家在抢卫生纸，但是也没有到抢猪这么可怕。就是这么大一只猪回去要怎么杀啊？我也不能理解。而且如果每个人的 shopping cart 里面都有一只猪的话，那代表他们真的不缺啊，对不对？如果缺的话，怎么会人人有猪吃呢？而且猪现在应该是很低很低的价格才对，所以连这样低价格的东西都被大家在抢的话，我不太敢想象在墙内现在生活是怎么样。那因为大家其实没有人知道真正的所谓的武汉肺炎，他们现在人就是得到有多少，有说疫情又爆发了，可是我们在场外的人，我们是真的不知道疫情到底有没有重新爆发。可是据中国官方的说法，80%的人民都已经打过疫苗了。那如果80%的人民都已经打过了疫苗，照理来说疫情不应该一直在爆发。那当然我看不到，我也不知道真正的消息是怎么样。不过我还是祝墙内的朋友们大家都平安，然后保护好自己。没有电，我真的很难想象就是要怎么活。如果你手机也不能充电如果你今天住在5楼以上，然后你每天都要爬楼梯，这件多么恐怖的事情。好了，今天没什么重点，就这样，爱看不看。